用 Windows 了。因为很多的软件都不太方便啊。好了，现在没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开始上课了啊。之后有什么问题找一下八月啊，看看能不能处理。我们现在呢就不说话了啊，我们后面就开始来正式的上课。好，我们今天的课程呢是非常非常基础的，就是相机的一个使用。那有基础的同学可能会比较方便啊，就基本上今天讲的课你可能都比较懂啊。没有基础同学，尤其是零基础啊，一定要好好的听一些关键的部分。当然，相机现在大家拿到身边啊，相机要拿到身边，然后打开你们的开关键。好，所以平时不要发炎，一发炎这边就会亮，亮了之后我就不知道是到底怎么回事了，那我可能要看一下，所以大家不要轻易的发炎啊。好，我们把相机打开。虽然每一个人的相机都是不一样的，但是里面的一些关键的部分其实都基本上是一样的啊，只是说位置是不一样。所以我跟大家说，一定要提前的预习一下这个部分。为什么会有电话？这个时然后就是提前让大家预习了一下，就是每一个地方。每个地方在哪儿？就比如说快门在哪儿啊？怎么调，对吧？这个只能是通过你自己去找到位置。我不能够了解任何一台相机，就对我自己相机比较熟。然后微单也是一样的啊，微单里面也有这些我们要讲的概念。当然有些部分，有些小小的细节，微单不一定有啊，但是主要的部分都还是会存在。那我今天上课的这个相机呢，举例的是 5D，就是佳能的 5D2 啊，就 5D 系列的第二款 5D2，就是 5D2 这一款相机，然后跟 5D 还有佳能，可能大部分佳能相机的界面还有标志啊、logo 之类都还比较相似，大家可以参考。那如果你是用的是尼康相机，或者用的是微单，那你就要注意听我每个地方讲解的一些重点。好，现在我们看到我们开机之后，我们会看到我们这整个样的一个屏幕的显示。如果你没有看到你的屏幕显示，如果是尼康，如果是微单一般不会显示这样的一个画面啊，或者可以显示。如果微单的话，大部分是显示在下排啊，下排的一些，就下面的一个排列啊，下面一个排列，画面上就是画面了，就是看到了一个画面。那尼康呢？如果看不到，你就找一下哪里可以显示你的这些数值。另外这些数值呢，这些数值在你的这个屏幕的顶部啊，这个屏幕的顶部，就是你相机的顶部也会显示啊，所以你可以自己看一下。那如果是佳能机，如果你看不到你的屏幕，那你看一下你现在所处的是不是在拍摄的模式？如果是在拍摄的模式，看一下屏幕的左边或者是屏幕的其他地方，如果有这个标志，就是 INFO 啊，INFO 就是 info，你可以理解为 information 啊，就是信息模式啊，它会有几种不同的一个模式。就是在拍摄的状态下，它会有几种不同的拍摄模式。你摁一下，它可能是全黑屏；你摁一下，它可能是其他的一些界面；再摁一下，它可能就会弹到这样的一个界面来了，就是我们最常用的一个界面。就是我们在拍照的时候，一定要调出这个界面去观察我们拍照时的一个数值啊。所以在拍摄的模式下，如果你看不到你的这个样的一个屏幕，尝试的找到 info 这个按键，然后摁它，它就会切换。摁一次没有，可能是其他的模式。再摁一下，它就会显示啊，反正就摁几次，看一下是不是切换到
就是正确的一个模式上，这是 info。如果说你现在是在看照片的一个模式下，就是我们看这个啊，我们看照片，现在我们来看照片，看照片的模式下按 info，它会显示什么呢？比如说我们现在原本是这样的一个模式，对吧？显示的一些基础的数值，大部分情况下我们显示这样的一个模式就好了。但是如果你按 info，它可能会显示这样的一个界面，或者是其他的界面啊，它也有几种界面。大家都不要着急说，哎，为什么我的屏幕上看不到这些东西呢？你就要知道，你没有按 info 这个界面，你就要按它切换到不同的界面啊。比如说你想看照片信息，你就可以切换 info，就可以找到它的这个信息。如果你想看大图，啊，你想看大图，你就切换到这样的一个界面来啊，就是只有基础的一些简单的数字啊，其他的就没有过多的东西，所以大家知道这个。这个界面的一个出现啊，如果出现不了，你就知道，是什么原因。好了，佳能里面有一个，这边有一个按键，就是我们录像啊，按一下可能就可以录像。左边 menu 就菜单，这个应该是比较好看到。这边一个像放射性的一个东西，它叫做照片风格啊，照片风格。所以说，到时候我们讲到照片风格，你就可以直接按这个去选择我们照片的风格。好，下面是垃圾桶啊，都比较简单。这个界面就只有这些，这些都是调节的，比如说左右晃动啊，放大之后左右晃动，啊这边呢是转换切换照片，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，啊然后如果是无敌二或者是无敌系列，这边呢是调节什么？调节我们的光圈啊，调节光圈的一个位置。下面这个呢就是开关啊，那 on 这个开它有2层，相当于。off 到 on 到最顶部，它有3个不同的位置。那如果你是在 on 的这个位置，就中间这个位置，它是不可以改变光圈的啊，就不能调节光圈的数值。如果你这个一直拨到最顶部啊，拨到最顶部，它就可以调节我们的光圈数值了。这个到时候有一天你说，哎，我这边好像为什么老是调不了光圈呢？看一下是不是你的这个没有调到顶部啊。好，相机的顶部有个转盘啊，是调节我们的这个拍摄的模式。那我们上课一开始，我们就要教大家使用手动模式，就是说所有的东西都是我们自己设置的，就全手动的模式，而不是半自动，也不是自动。所以我们现在要把你们的这个模式转盘转到 M 档啊，M 档就是全手动的曝光。手动曝光、手动的拍摄，有些相机上面有一个小圆圈，就是要就有个小的按键啊，就是需要按那个按键才能够波动啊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把我们的相机模式切换到 M 档啊，才能够进行我们下面的一些讲解。好，那还有一个相机顶部这边有一些重要的一些东西，跟大家讲一下。看一下最左边啊，如果是单反的话，在你的取景器啊，就小小的那个用眼睛去对的那个取景器，旁边有一个小的齿轮，这个呢是调节你的近视或远视的一个位置。如果你不近视，你不远视，那我们一般对好焦之后，我们对好焦之后，主体物应该是清晰的。但是如果你对好焦之后，那个物体。在你的取景器里面还是模糊的，那有可能是这个地方你没有调节好，所以每个人根据自己的眼睛的度数啊，去调节这个位置。比如说你对好焦之后，你的焦点还是模糊的，你尝试的波动这个地方的位置，它就可以转换到清晰的状态。当你的对焦点在就是对好焦之后，呈现是清晰的，那才证明你这个调节的位置是对的。因为有些人他是近视嘛，比如说他明明对好焦了，但是其实我们普通人看其实是合适的，就是在取景器里面看到也是清晰的，但因为他是近视或者远视，
但他看来他是觉得是不清晰的，所以说只能根据他的眼睛去调节，他觉得是清晰的一个程度，这样才能够判断我们对焦是不是清楚了啊，是这样的一个意思。那如果你现在对好焦之后，你对焦点你看在屏幕里面看，就是在你的取景器里面看是清晰的，那就不要动了。那平时大家有一个习惯，就是喜欢用我们的大屏幕，就刚刚我们说的这个界面去看拍照啊，这是不可以的啊。拍照必须要通过取景器去拍摄，这样你在画面里面看到的构图、角度这些才是准确的。你用眼睛去看，永远是看不到最准确的一个位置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养成这个习惯，不要从大屏幕里面去看。去拍照啊，一定要从取景器里面去进行拍摄。上面这个啊，还有如果不是在这个位置的，在你的相机的表面上，如果有个 WB 的一个按键，那个是叫白平衡啊，点击它，摁一下它，到时候就可以直接设置白平衡了。这个一会儿我们就会讲到。另外还有个对焦模式，它显示的是 AF 点 Drive 啊，AF 点 Drive。这个呢叫对焦模式，一会儿我们也会讲。再过来有一个叫 ISO 啊，不一定是一样的位置，但是它可能在你的屏幕上都是可以找到的。这个是感光度啊，感光度的调节的位置。啊，最右边这个有个小灯泡，那灯泡就是让你给你上面这个部分开灯啊。如果是晚上看不清楚，就给你开灯。好。右下角这个像田字一样的这个 logo 啊，一个 logo 像田一样的 logo，这个是对焦点选择，一会儿我们也会讲啊，你知道它是在哪个位置，或者说在你的屏幕上，如果有这样的一个符号，你就知道这个地方可以调节对焦点的选择。上面这个齿轮状呢，就是我们的快门的数值的调节啊，一般都是在这个位置，如果是比较低的。就是入门级的佳能相机，它可能需要摁一个，就是它没有下面像我们这个，它可能没有这个转盘，那它这个地方也没有这个拨杆，它只有一个按键，啊，那它的光圈呢就通过摁一下这个按键，然后同时使用快门的调节的那个齿轮。啊，如果你单独的使用齿轮，可能调的是快门。如果你摁一下，同时摁这个小按键，然后摁那个齿轮，它就可以调节光圈。啊，这因为我之前用过入门级的佳能，所以大概的方法是这样的。如果你不会的话啊，可以尝试一下。当然，这些我们都提前让大家预习了，应该都能够找到调节它们的按键。所以这个是我们相机的一个非常非常常见的一个界面了。好，相机我们界面知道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手持单反的姿势，单反拿得好不好，就会影响你的构图，影响你相机的稳定度啊，等等等等，非常重要。所以我们要学习使用相机的握法。所以我们先看一下手持单反的一些姿势。这两个姿势呢都是错的，左边错在于单手拿相机，女生力气可能都比较小，那如果单手的话就会更加不稳，男生都需要两只手。右边这个错在哪呢？手握这个镜头，其实这样是平衡点是不对的，所以说我们正常的横拍，什么叫横拍？就是相机横着这样拍，就是要横拍啊。正常的横拍我们应该怎么样？这个错还错在于它的两个手臂往外打开，这样其实是不利于发力的，就是你这样很容易酸，胳膊容易酸，酸了之后你的手就会抖啊，这个是一个问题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照片，两个手夹紧在胸前啊，尽量的能够让你的手部支撑出比较充足的力量啊。你的手握这个镜头的同时，你的掌心啊一定要。托着相机的底部啊，不能说你的手全部都在镜头上面啊，应该是你的这个手掌心是放在相机的底部，然后你的这个虎爪
就是你的虎口，就是你的大拇指跟食指中间的这个弧度，就可以抓住你的相机的镜头。这个是我们正常的一个实际的方法。那正常的我们这个竖拍，这样就是竖拍啊，竖拍的角度，这样左边就是完全错误的啊，完全错误的，不要用这样的方法去拍照啊。拍照就要端端正正的，头不要歪，身体不要歪，姿势最最端正的状态就是我们拍照的状态。右边这张大家也看到，它的掌心托住你的相机的底部。另外，我们有一个手持，就手柄，就是拿相机的这个柄要朝上，不能够反过来啊，不能够反过来拍。当然，反过来也是竖拍。但是我们不能够反过来拍啊，反过来拍你的重心，还有你拍摄出来的这个角度都是有问题的，所以说我们的相机的手柄竖拍的时候是一定要朝上的。好，这种姿势呢就不能够有了啊，一般我们拍照都是正正确确的。好，那我们的相机其实都是好，设计好给我们的，比如说我们屏幕上。在这个位置就会有个凹槽，就是放你的大拇指的位置。顶部呢，快门键它也有一个弧度，也是放你的食指的。那三个，其余的三个手指呢，就握住把柄啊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时机的一个方式。拇指呢就控制这一面的按键啊，食指呢就控制顶部的按键。所以这个是我们实际的方法。下面这两个方法呢，不要看它的姿势啊，就是先看，就有一些小技巧，就是说我们在比较低的机位的时候，可以借助我们的膝盖啊，去托住我们的手臂啊，手肘可以给我们支撑力量。好，下步啊，我们可以用我们的手去垫这个东西。去保持相机的稳定啊，所以大家可以记住这些小技巧。这个基本就是我们手持相机的一个基本的要求。另外，拍照的时候马步要扎稳啊，拍可以前马步啊，向前马步，蹲的时候自己找一个非常稳的一个姿势去进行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手持相机的一个介绍。好，那我们这两个部分啊，都比较简单啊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问啊，没问题我们就继续往下讲。有一个灯泡的 logo 就可以开灯，具体每个相机不一样啊，它不一定有。好，大家好，没问题啊，没问题的话，我们继续往下来讲我们的基础的东西。好，我们先来学习第一个概念。第一个概念呢，叫快门啊。快门在哪个位置？就是在我们的这个顶部啊，左上角这个位置。那现在我的这个快门上显示的是1/125啊，这是一个分子分母的一个形式啊。大家看1-125，这是一个分子分母的形式。之前让你们预习了，现在找到能够调节快门的一个位置。我们单反的话啊，齿轮一直往左走，分母就会越来越小。往左走，比如说会变到180，对吧？60、50、40，然后一直往前走呢，它就会不是分子分母的形式了，它就是零点几、零点几，或者是一二三啊。这个呢，它是以秒为单位的，就大家现在看到的，它是以秒为单位的，所以它现在显示的是1/125秒。
如果你往左，它就会越来越慢。就是说，这个，比如说125，它分子变成什么？变成如果变成50分之一，往左走，它就会变成50分之一。那50分之一跟125分之一，哪个数字更大？那当然是50分之一的数字更大。那就是比如说数字更大的，比如说我们1秒跟5秒，那5秒肯定是更长时间的吧，对吧？1秒可能是越短时间的，所以我50分之1秒跟125分之1秒，50分之1秒数字更大，所以50分之1秒它的时间就更长。大家先这么去理解，所以这是快门的调节部分。那如果往右边走呢，分母会越来越大，比如说变到200分之1，变到400分之1，那这个时候分母越大，那它得出来的数字就越来越小了，那这个快门的时间呢，它就会越来越短啊。所以说往左边呢，快门是越来越慢；往右边呢，快门是越来越快啊。快慢长短啊，这个是概念就比较好理解。所以说快门的调节，如果往左边走，数字会越来越大啊，因为它是分子分母的形式，它变到50分之1、10分之1，往上呢就0.1秒、0.2秒。0.3秒，啊，或者是1秒、2秒、3秒，对吧？就是5秒之类，或者是2分钟、3分钟、4分钟都有可能，对吧？那如果往右边走，那分母会越来越大，那数字就越来越小。那最小的话是2000分之1，是快门最短的啊，最快的，就是最快的，短跟快，对吧？时间短嘛，它就很快嘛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时间长，它就慢嘛，对吧？这个是快门调节的一个概念。那快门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来理解一下快门。快门呢，我们常常是会跟曝光时间去做一个概念的匹配啊。其实快门它就是一个曝光时间的一个划等号的一个概念。比如说，我们的快门设置为50分之1秒。跟设置为200分之1秒，那它的曝光时间就产生了区别，对吧？如果是50分之1秒，那这个曝光时间就长一些，就慢一些，对吧？那如果是200分之1秒，那这个曝光时间呢就短一些，那就是要快一些。所以说，这个是我们的快门，它等同于我们所说的曝光时间的这一个概念。那我们它具体代表是什么？我们都知道，视频我们录1个小时的视频，它出来就是1个小时，这个画面里面发生的一些变化呀，对吧？大家说话、聊天、唱歌、跳舞，那这些都会被记录下来，最后是以一个视频的一个形式去保留的。大家看出来就是一个视频啊，有1个小时，它就是1个小时。但是快门其实前半部分的概念是一样的，就是说我们这个曝光的时间长短越长，它记录的内容就越多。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的手啊，大家可以拿出你的手，然后从左边滑到右边，对吧？其实滑动的它是需要一个时间的。那如果你的快门就是你的曝光时间非常非常非常的长，就是时间非常的慢，比如说1秒钟，那其实你划过来的时间如果很快的话，都不用1秒，对吧？那如果你比如说，你就假设你手从左边划到右边需要1秒钟，但是你的快门时间设置了2秒，那这样的话，它就会把这个2秒钟内你的手滑动的这种状态全部会记录下来。当然，它不会以视频的形式去表现，最后它会叠加，每一个部分叠加起来，变成一整张照片。所以你看到这张照片的时候，它有可能就是一个动态的，手从左边滑到右边的一个状态，就相当于我们有时候看到一张照片，一个空间里面，一个家庭里面有个人影在走动，那就是因为我们的快门时间设置的比较长，所以它记录了这个人物走动的一个轨迹。
在照片上就会有所显示，所以说它是记录画面的一个时间。如果你这个画面里面没有发生变化，它就不会发生变化；如果你这个画面里面发生了变化，那它就会发生变化，对吧？比如说我们拍静物，那静物是不会动的，但静物不会动，那你拍出来的照片，它又是模糊的、抖动的，那会有一个什么样的原因？就是因为你的手抖了，你的手一抖，你的镜头就不是原来那个位置了，那画面就会发生变化了呀，本来没有的地方就转到了，对吧？所以你拍出来的照片就是模糊的，那就可能由于你的快门发生了一些设置上的问题。但如果你拍的是小孩，对吧？那小孩会动，那有可能是因为小孩动的时候产生的一些影响。那我们快门到底什么叫快，什么叫慢？没有绝对的说是快的快门，也没有绝对的是慢的快门，只能说一个快门，两个快门相对比，它就对比出哪个快，哪个慢了，对吧？比如说125分之一，如果它对于600分之一来说，那它就是一个慢快门。那如果125分之一跟10分之一相对比，那它就是一个快快门，所以它是一个相对的概念。那我们常常会让大家记住一个概念，就是125分之一呢，是一个比较稳定的一个快门值。什么叫稳定的快门值？刚刚我们不是说了吗？我们在拍静物的时候，那静物本来是不会动的。那如果由于你的手轻微的一些小抖动，或者你摁快门的时候，也会动一下，对吧？那个东西，那个动一下，如果影响了你的画面，就是发生了抖动、模糊，那这个就是有一个比较，就是建议值啊，就是如果是新手的话，如果低于啊，就是慢于125分之一，比如说100分之一、80分之一、60分之一，这些快门都会有可能因为你的轻微抖动，就造成你的照片有发生模糊啊。那如果是快于120分之一，当然它会越来越稳定；低于125分之一，它会越来越不稳定，就是越来越会因为你的个人的手的影响啊，抖动会越加明显。所以说125分之一呢是一个比较恒定的一个值啊，它不是一个绝对的，不是说125分之一绝对不会抖，也不是这样的意思啊。你的手，就是说正常的，我们的手不要抖太厉害的时候，正常的你感觉出来你的手没有抖，这个120分之一是不会有问题的。但是你自己都觉得你抖大抖了一下，那这个的话要根据你抖动的这个频率来决定了。所以说125分之一呢是我们一个拍静物的时候一个比较稳定的值。当你的手部没有特别大的抖动的时候，它是不会产生太大的影响的。当然，养成一个好的习惯，拍完之后放大照片，观察你的焦点是不是模糊了，是不是抖动了，不然你放到电脑上模糊了之后，就哭都来不及了啊！所以说，一定要养成这个习惯。不管是125分之一，还是160分之一，它都会因为你的手的抖动状态会影响这个照片的清晰程度啊。当然，有时候我们手非常稳的，我们会调到100分之一、80分之一啊，迫不得已的情况下，这都是有可能的。但是作为新手，我们都建议是125分之一，是一个非常稳定的一个值。那我们说快的快门跟慢的快门，快的快门越能够抓住瞬间，因为它快嘛，对吧？一瞬间的动作很容易就抓出来了。那慢的快门，它时间长嘛，记录东西多，那它记录的东西应用起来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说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慢快门、快快门它的一个延伸运用啊。我们先来看一下两张不同的图片，这两张图片我们看一下上图跟下图啊，一样的，几乎相似的一个角度啊，相似的拍摄的时间。都是晚上，那大家看不同的这两个照片，它是由什么东西影响的呢？它是由于快门的
时间，就是我的曝光时间去影响的。前面这一个稍微有点清晰啊，就是有点小小的模糊，下面这个呢就完全模糊，大家看到都是线条。其实这些线条是什么？这线条全都是车灯，那全都是车灯。那为什么它的车灯是变成一条一条线的呢？就是因为它的快门设置得非常的慢，这个快门的时间足以能够让车从远处到近处都记录下来，它就会连成一条直线，就记录它的这个状态轨迹，就轨迹全部记录下来了。所以说，照片最后呈现的时候，它就把这些东西全部记录下来，灯的位置记录下来了，所以它就会连成一条直线。上面这个快门时间比较短，对吧？所以说它没有能够记录到太长的轨迹，让大家看到都是非常清晰的。这个时候是由于我们的快门时间去影响的。那为什么刚才我们不是说了，如果快门设置特别特别慢，对吧？比如说这个它估计要30秒，对吧？假设它要30秒，30秒。不可能不动，对吧？如果是手持的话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要借助三脚架。三脚架就是让相机保持一个固定的、稳定的。所以说，我们在拍这种慢快门的时候，就可以使用一个三脚架。所以大家记住啊，一般我们拍摄要迫不得已使用慢快门的话，就得需要一个三脚架去保持其他地方的一个稳定度啊。好，这是两张照片不同的快门时间能够表达出来的不同的一个效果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两张照片，上图呢是我们人的眼睛啊能够看到的一个景象，一个瀑布。下图，大家看到照片拍得非常美啊！哇，这个水像线条一样。那其实它不是我们眼睛都看到的。那上面这个呢，因为快门可能是趋于一个比较正常的值啊，所以呢，它速度不是特别的慢啊，所以它看到的是一个可能都是比较静态的感觉，对吧？就瞬间的一个状态。右边呢，使用了三脚架加上慢快门。所以它会记录一个过程，大家看到它就变成了一个轨迹，感觉它是在流动的，是在运动的一个状态啊，而不是水流的一个状态，不是一个我们就眼睛都看到的一个状态，所以这个是也是使用了一个慢快门啊的一个运用。那同样的，我们想想，我们拍火车，如果我们使用慢快门加三脚架，那我们拍出来的火车它就是一个运动的一个状态。啊，如果我们使用快门，那拍出来的照片，那如果非常非常快，那火车可能就是那一瞬间，它只是定格了在某一秒、某一个时间点内，它就像静止的。那我们看起来就觉得它是静止的，因为它没有动态的感觉。所以根据我们拍摄不同的物体，我们知道我们要去拍摄选择什么样的快门。但一拍我们拍到静物啊，拍到静物，像我们拍这种静态的东西。不需要表现它的，就是不需要表现它的这个运动的状态的时候，一般我们都是要比较快的快门啊，防止我们在制作的过程中，比如说我们在炒菜，对吧？如果你想拍出锅铲在晃动的过程，那你可能快门不能太快。当然，我们没有一个绝对的值，说哪个快门能够拍出，锅铲刚刚好的一个抖动的状态，这个是根据每个速度的。有些快门就比如有些锅铲慢一些，有些快一些，这个完全不能够断定，只能够试通过你拍，然后试，然后调节，调到一个合适的位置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两张照片啊，上图下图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烟雾。上图的烟雾呢是比较模糊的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就是稍微没有那么的清晰。那下边的这个烟雾呢，它是一个比较清晰的啊，对比起来是一个比较清晰的，一丝一丝的一个状态。所以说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由什么决定的？
我们这个下面一丝一丝，上面是模糊的状态，是由快门决定的。那上面这个应该就是一个慢快门，就相当于这个烟雾已经换了好多波了，所以它记录的是一个过程轨迹。但如果是下面的这个一丝一丝的，那它就是一个趋于比较快的快门，所以说它可能拍出比较清晰的一个状态。这个不是提问时间啊，大家不要在课堂上随意的发言啊。然后，所以说我们烟雾的时候拍出来，你说，哎，我这个烟雾拍出来有点糊，为什么糊？是因为我们的快门会影响它这个清晰的程度。比如说你是一瞬间，当然会抓出烟雾的一瞬间，就一丝一丝的，快门慢了，它就一团一团，对吧？这个大家要记住。好，那这样的照片。某一瞬间的非常非常快的快门，才能够抓取它这么一个瞬间啊，要不停的试拍，不停的甩，不停的假放东西，它就可以拍出这个一瞬间水弹开的一个过程。我们就可以使用连拍啊，看看你们相机里面哪里可以设置连拍，一会儿我们也会讲到。所以说，根据我们的快慢啊，这两个可能会跟快门的速度有关系啊，其他的静物我们只要。保证清晰才是最主要的啊，所以这个是我们快门要给大家讲解的一些部分啊。所以快门总结一下，它是记录整个画面变化的一个内容啊，它是曝光时间，就是你快门时间越长啊，快门时间越长，它记录的东西就越多。但如果你记录的是一个静物，那它一般静物是不会，画面是不会变化的。如果变化了，比如说抖动啊、模糊呀，就是因为你的手发生变化之后，带动了画面的取景范围的变化，所以就会有影响。那快的快门跟慢的快门啊，延伸的运用，大家要知道怎么延伸运用，这个是我们快门主要影响的一个点。那它另外一个辅助的一个。就是会影响的一个部分，也要记住。第二个点就是，它会影响光线。曝光时间越长，相机能够吸取的光线、收入的光线就越多，所以它就会越亮。快门时间越快越短啊，它这个吸收的光线就越少，就相当于我们一个门口，对吧？一个窗户。你的快门越不，我们相当于一个门口。比如说，这个快门时间越快，它关门时间越快嘛，那进来的人就越少。如果这个门开了非常久，那进来的人就越多啊。大家可以这么去记它，就会比较快。所以说，也可以比较直观的理解嘛。你时间长了，我一直在吸收、吸收、吸收、吸收，就会吸收了很多的光线。你时间短，一下就吸收了、吸收完了，就一点点，所以说才会影响光线。啊，所以快门有两个大家要记住的点，就是第一，它是记录画面变化的一个内容啊；第二，它是会影响光线的亮度啊，这些光线亮度都会影响，所以就是我们快门的一个运用啊。关于快门，大家现在可以提问题啊，没问题的话就可以不用发言。快门哪里调节？我们有课前预习，如果是第一节课啊，刚刚进来的，就只能课后看你的那个说明书，因为你们每一个相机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们都跟大家说要提前预习。如果你是今天才报的名，只能是你课后自己去找，我们不可能100多个同学一个个教你在哪里找你的快门。所以大家理解一下。每一个相机按键不一样，所以一定要去找。木兰，你是很早就进群了，你竟然自己都不知道你的相机怎么用？我们有说过要提前预习。这个画面怎么调出来？Info 啊，Info 调出来。
尼康的显示是快门速度，就是不是分子分母形式。那么是不是跟快门的大小相反？不是，尼康的相机顶部它没有分子分母，基本上就是100多、200多，你就自己给它加一个一就一个分子就好了，基本上是这样的。那就只能自己看看说明书啊。静物的时候，快门曝光慢，好像画面变白、变模糊了。所以刚才不是说了吗？变白就是因为它吸收光线了嘛，更多了；变模糊了是因为你的手抖了。刚刚我们都已经解释过了。要看到一丝一丝的烟雾，快门到底是快还是慢呢？快门到底是快还是慢？是1/50还是125/1？就跟烟雾的运动的速度有关系，没有一个绝对的值，只能你去试。一般我们是100多都可以看到比较清楚，如果你都可以看到烟雾，比较明显的烟雾。如果你觉得不够清楚，那你就要往上调，更快更快。就是当然，这个是要自己去试的。烟雾每个季节每个温度都不一样啊。我的相机是只能调到，是1/8啊，说错了啊，我的也是1/8。是的，停课，大家上课的时候一定要不要分心啊，这些很多我们都刚才讲过了。快门调节是要在 M 档下进行，是在 M 档下进行，你全自动档它是自动调节的，它不给你设置的。光线一会儿再说，根据我们刚才讲的快门先提问啊，不要超前提问。我们的课件啊，大家就希望大家理解，因为图片是非常非常容易传播的，这个追究起来也是非常不容易，所以我们的所有的东西，大家希望做好笔记，然后哪怕是你在上课的时候拍个照。或者是你课后复习视频的时候都看得到，所以我们不会单独的给大家把课件放到群里面共享，所以大家理解一下。但稍微一个来啊，我会一个个问的，一个回答的。国庆节要停课，快门光过快会导致光线不足，怎么处理？一会我们会。综合的去讲，125/1是一个相对于稳定的一个安全快门。当然，稳定就是说，基于你手不是特别抖的情况下啊，所以你要知道你手抖了怎么样去调节。我只是给你一个建议，就是125/1是一个安全快门啊，但是不是绝对的，根据你的实际情况去决定。125/1不是最常用的，只是说在保证你手不抖的情况下，它是一个稳定的值。一会儿我们会综合的再去讲这三者的一个运用。60D 的按键 info 没有出现老师的画面页面，就要反复摁，并且确保你的这个拍摄的状态是在拍摄状态下，而不是照片的状态下。你听他那么，我听那么说是80/1，说了什么？没听懂。125/1只是建立在于说手不抖的情况下啊。125/1吧，80/1还挺悬的，就是我自己有时候80/1都会模糊，所以不管怎么样，你们都要放大去看。如果你的快门调特别慢。我是觉得低于125/1都是慢，所以说如果你们低于这个数值，或者说在这个数值附近，最好养成个习惯，放大去看这些数值的一个设置啊，一定要养成那个习惯。好了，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来继续往下讲啊，所以大家就不要发言了，我们开始讲下一个概念。好，下一个概念呢叫光圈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就叫光圈啊。F 几点几，这个叫光圈。找到你们相机上设置这个 F 值数字大小的一个位置，
那如果是无敌系列，就通过这个转盘。那刚刚我们说的入门相机已经讲过了啊，就不重复了。就是光圈，光圈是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光圈呢就是 F 值，它是以 F 几点几来表示的，F 后面加个数字。啊，我们现在先说下光圈它会影响什么？光圈呢，它会影响我们对焦点的清晰范围，就是说我们给一个物体对好焦之后，它的一个清晰的一个大小、清晰的一个范围，它会影响。或者换个概念来说，它会影响我们对焦点跟背景的模糊程度，这两个是一个意思啊。就是说，我们对焦到一个物体之后，它跟背景的一个模糊程度是由光圈去影响的。光圈会影响这个，比如说有时候我们说哇，这个背景拍得好模糊呀，然后主体物很清晰，这个就是由光圈去影响的。所以这个是很直白的一个概念。那我们 F 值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比例呢？F 值越大，比如说 F7、F8、F9、F10、F12 啊，光圈，不，写反了，sorry，我这个是反了啊，这个概念啊，大家记住啊，不要看这个图片，把它改一下，我这个写反了，F 值越大，光圈就越小啊，这个是反过来的啊，大小，然后 F 值如果是越小的，光圈就越大啊，这个概念是对过来的，大家。一定记住啊，这个我刚才写错了，什么意思呢？如果我的 F 值，比如说我 F2.8，对吧？跟 F8 这两个比，那 F2.8 呢？它的数字小嘛，对吧？那它的光圈就是大的。那如果是 F8，就是数字越大，它的光圈就越小。所以说，我们的看一下图片啊。我们先不看这个图片，我们先看一下这几个光圈，F2.8、F6.8、F10。那这个数字呢是越来越大的，但是光圈这个概念它是越来越小的。所以说大光圈是数字小的才是大光圈，数字相对于大的它是小光圈。所以说在这三个数字里面，大光圈是 F2.8，小光圈是 F10 啊。所以说大概是概念，一定要记住。光圈，它的这个数字越大，光圈就越小啊。数字越大，光圈就越小。所以说，我们 F 值它就是光圈啊。那大光圈，小数字才是大光圈。F2.8，你就写一个 F2.8、F10，左边是大光圈，右边是小光圈啊。所以说，F 值越大，光圈越小。F 值越小。这光圈就越大啊。那我们大光圈，我们来看一下图片啊。大光圈，我们来看一下这几张图的一个区别。大家看一下清晰的范围，左边的清晰范围、中间的清晰范围跟右边的清晰范围，可能你那边看有点模糊，但是。左边的清晰范围就比较小，大家看到没有？非常非常的小。中间呢比左边要大一点，右边呢就是最清晰啊，可以看到它清晰的范围在逐步的在增大。所以说我们看到这个清晰的范围呢，我们叫做景深，就是你可以理解为这个取景的这个清晰的深度啊，叫景深，又叫景深。清晰的范围叫景深，所以大家看到，越清晰嘛，它的景深就越大，就是越深，它就越深，清晰的范围就越深。所以说，这个是，稍等。所以说，我们的光圈啊，越小，它的清晰范围就越大，看到没有？我们大光圈出来就是非常非常，就是。背景非常非常模糊，清晰的地方就非常非常的清晰，啊，所以说我们大光圈
出来的清晰范围非常的小，小光圈出来的清晰范围就非常大。那清晰范围呢，我们称为景深。这个你看模糊，你就先不用记那么多，你就要只要记住，f 值越小，光圈越大；f 值越大，光圈越小。那小光圈出来的清晰就越清晰，背景就没那么模糊。那小大光圈出来的就非常非常的清晰，就非常非常模糊啊，背景就非常模糊，然后焦点就非常非常的小，就聚焦在非常非常小的位置上。所以有时候我们说，哎呀，他用的是大光圈镜头，大光圈镜头，其实大家都说非常什么羡慕大光圈，对吧？这个就是这个意思，因为光圈可以把背景虚化的非常厉害，所以说这个我们就是所说的光圈的一个概念。所以大家总结一下，光圈、大光圈啊，大光圈是数字非常小的才叫大光圈，它可以产生这种背景非常模糊的状态啊。F 值非常非常大，这个是小光圈。小光圈呢，出来的背景就非常的清晰啊，那清晰的范围就随之的增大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的光圈的一个概念。所以说，我们这个光圈呢，就是影响它。说白了，第一，可以这么说，影响它对焦物的一个清晰的程度的一个范围，对吧？也可以说，这个对焦后它跟背景的一个模糊的程度啊，都可以这么去理解。所以说，这个光圈大家要记住它的一个概念。那我们拍实物的时候，大家可能会问，一般会用到什么样的光圈呢？大光圈好吗？小光圈好吗？这个没有一个绝对的概念。我们所有的拍摄一定要以拍摄的效果为准，但是可以跟大家说，我们拍摄实物一般不会用到特别大的光圈，因为如果你拍实物，因为我们实物的构成啊会有很多种，如果我遇到某一种，比如说实物的形状各异，啊，或者说是范围比较大，但是这个时候你用的是大光圈，那它拍出来的清晰范围就非常的小，就不足以表达我们这些不同层次、不同大小的这些实物。所以说，一般我们的光圈值一般都调的比较大，至少要在3.5以上。那更小的就更不用说了，可能用到7、用到8、用到10都有可能。对吧？你看到我这边就用到十，对吧？这边用到2.8，就非常的模糊。拍那么模糊，这个实物都没有拍清楚，那有什么意思呢？啊，所以大光圈是一个误区，拍实物跟拍人像不一样，所以大光圈是一个误区。一定要确保你所拍摄的实物是非常清晰的，啊，表达的部分是正确的才可以。所以说，一定要注意，不是光圈越大越好啊，因为有些人追求大光圈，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错的一个概念啊，在实物摄影里面。所以我们没有说，一般拍实物用什么光圈，没有常用的，我们3.5、4.5、6.7、8、9、10都会用，就根据你这个实物的一个状态，这个实物的大小啊，还有拍摄的一些位置，后面我们都会涉及到，到时候你就会知道了。所以光圈就不会有个固定值。啊，都是根据个人的需求去调节的。那光圈除了这个啊，它影响景深。那我们说，我们这个清晰的范围就景深嘛，清晰的范围是由光圈影响的。但是我们说，我刚才我们是说光圈对吧？大小影响我们的这个物体与背景的清晰程度、模糊程度。但是如果反过来，这个主体物跟背景的模糊程度是不是只由光圈影响的？就是反推，它是不是一个独立的、单独的、一对一的一个概念？其实它不是的。光圈它可以影响这个主体物跟背景的清晰程度，但反过来，它其实不能够说绝对只由它影响。那还有什么影响呢？它还会由相机与对焦物的这个距离有关，就是我们要拍的这个东西，对吧？哪怕我用了一样的光圈，但是我的相机跟这个物体的距离发生了改变，
它得出的模糊程度、清晰程度，它都是不一样的。当然是越近，拍出来背景会越模糊。比如说我用2.8，比如说我用2.8，拍出来就非常的模糊。那如果我把距离变远，就站得远一点，一样用2.8拍出来，你就会发现它可能拍出来的效果跟6.8、跟10的清晰程度是接近的。所以说你用同样的这个光圈，但是你站的位置不一样，它能够产生的这个清晰程度，还有这个模糊的，跟背景的模糊的这个程度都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说我们说反推过来，其实主体物跟背景的模糊程度啊，除了由光圈影响之外，还会由相机与对焦物的距离影响啊，所以它有两点。所以我们这个讲的是光圈的一个概念。那跟这个快门一样，光圈呢它也是可以影响光线的。那我们怎么去记啊？理论东西我们就不说，怎么样去记它呢？光圈你就想它是一个圈圈，一个窗户。这个光圈它就越大，这个圈越大，这个窗户越大，光照就越强越足，对吧？你这个窗越大嘛，它采光越好，光圈越小，窗户就越小，它的采光就越弱，所以你就可以这么去记它。大光圈，窗户大，光就进来多；小光圈，这个窗户小，光圈小，进来的光就少。就这样就比较好记啊，所以大家记住，它有两种，第一个是影响对焦物，就是主体物跟背景的模糊程度；第二点，它可以影响到光线。但是我们要在讲光圈的时候，尤其的强调一个概念啊，就是说我们可能会为了调节光线去调节不同的地方，比如快门也可以调节光线，对吧？然后还有光圈也可以调节光线，然后还有其他的，一会儿我们会讲到也可以调节光线，但是我们很少啊，很少很少很少，几乎我不建议大家通过光圈去改变光线，为什么呢？它能改变，为什么不用呢？为什么浪费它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对一个拍摄一个实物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对于它的这个模糊的程度，就是它清晰的范围，还有这个模糊的一个程度，其实是有一个理想值的。比如说，我就愿意它保持某一个清晰程度，比如太过于模糊、太过于清晰，我都觉得不太够好。那我就觉得，哎，这个6.8这个模糊程度，我觉得刚好，对吧？那我对于这个光圈，其实就是有一个，我就看上了这光圈了，我就觉得6.8是最好的了。你可以调，比如说，如果你啊，但是有一次你觉得光线不够，对吧？光线不够或者光线过亮，你可能要通过光圈去调节光线。那这个时候你的光圈就会改变，改变之后它的清晰程度、清晰范围都会一同被改变掉。那这个样得出来这个结果就不是你想要的那个初衷了，懂了吗？就是说你一开始想要的那个非常非常合适的、非常完美的那个模糊程度，它不存在的。比如说，它会变成什么样？变得非常的模糊。那或者呢，会变得非常非常的清晰。那左右两边都不是你想要的，你就想要中间。但是你为了去调节光线，你反而去让这个你最想要的这个清晰程度发生改变，这个是喧宾夺主了，就是说你得不偿失，知道吗？就是你失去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，因为光线可以通过其他方法去调节，你可以有其他方法去调节，但是你反而通过光圈去调节，这样就会损失掉你最想要的那个效果啊。所以说，一般我们不通过光圈去调节我们的光线啊，只会通过别的方法，一会儿我们就具体会去说。所以说，我们这个一定要记住，虽然说光圈可以调节光线，但是我们一般不通过光圈去调节光线，因为它会改变我们这个原本想要的模糊程度啊，清晰程度。那如果你说6.8，左边6.5或7.0，比较接近的，你可以轻微的，对吧？但是最好是不要动它啊，最好是不要动它。所以这是我们光圈的一个概念。好，
那这个是我们第二个比较重要的点，光圈。那大家有关于光圈的一个疑问，现在可以进行提问。没有问题，大家就可以不说话啊。这个不能解释，因为它就是相机里面的一些器件。你理解了之后，你就会觉得你根本理解不了。这个是，这个就是，你就记住就好了。如果你感兴趣，你可以翻一下百度光圈，所以你就可以去看一下那些理论的东西。尼康最小到最大吧，最大光圈是到4吧，一会儿我们会说不同的光圈值啊。我们的光圈呢是由啊。好了，安静一下，安静一下。最大，你说的数字最大，其实22呢是最小光圈值，4呢是最大光圈值啊，概念不要弄反。然后一会儿我们会根据讲镜头的时候，我们会说到一些概念。弹力箱啊，刚刚说过了，拍实物没有说多少是合适的，根据不同的实物，不同的状态。找到不同的合适的光圈，就是正常的表达出我们的这个实物的清晰程度，就是最合适的光圈，没有非常非常合适的。但上课要注意听啊。光圈大，好像光线变得很暗，弄反了，光圈小，光线才会变得很暗。如果不建议改变光线调节，那用什么？一会儿我们会说的啊。好，如果没有相关的问题啊，大家比如说不会调节，先写课后再问一下尼康的同学啊，我们就不浪费大家时间在这边一一解释了啊。然后看下自己的说明书啊，好，我们不说话了啊，就往下继续讲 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光圈啊，光圈大家记一下，大小不要弄反啊，大光圈、小光圈、数字这些不要弄反。好，我们有下一个概念。好，我们看下面这个边啊，下面这个地方啊，我们找到我们相机里面可以设置 ISO 的位置。刚刚我已经说过了啊，我就不回去讲了。相机里面有个第三个概念叫 ISO，它显示的位置在哪呢？右上角这个部分显示了 ISO 啊。那如果是自动状态，它显示的是 AUTO，就是 auto 啊，auto 自动的。那我们这感光度是什么意思呢？感光度呢，如果我们用胶片机啊，以前用过胶片机，我们的胶卷上都会写感光度，比如说200、400或者之类的。啊，那现在我们会延伸到我们的这个单数字相机、数码相机里面，它也有感光度，什么意思？当我们光线不充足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通过调节感光度啊，把数字调高，比如说我们最低是100，往上调200、400、600、800、1000，啊，不同的相机感光度是不同的，这个是由你的相机的机身决定的。刚刚我们说的光圈是由镜头决定的。那我们的这个感光度呢，它的这个调节的范围是由于机身去影响的。入门级的，它的范围可能会比较小，就是比较高端一点的相机，它的范围调节比较大。所以说感光度呢，它是调节光线的啊，主要调节光线。刚刚我们说了，快门跟光圈它都是不主要调节光线，但是它可以影响光线。那主要调节光线的就是我们的 ISO。啊，大家看到有100、200、400，对吧？到800，数字越高就会越亮，但是同时，
这个噪点就会越多，画质的损失就会越大。所以说，在可以不用 ISO 的情况下，就尽可能不使用 ISO。当然，在大部分情况下的室内啊，我们都可能会调节 ISO。那画质的损失程度跟机身的好坏有关。比如说，一样是 ISO 800，如果是入门级相机，800的时候，噪点会非常的多啊，还是比较明显的噪点。那如果是比较好的相机，800其实看得不太出来。所以说，照片啊，由于感光度的调节得到了损失，那损失的程度呢，是根据机身来影响的啊。就是你相机好，那可能的损失的比较少；相机不好，那可能就是说它比较明显。所以说感光度啊，它是一个强制性提高光线的，就是超越现实的光线，所以它肯定会损失你原本的一个画质。所以我们拍照一定要在光线，最好是在光线非常充足的情况下得到的画质是最好的。所以说感光度啊，我们调节感光度。那我们看一下调节感光度一些经验。这边是说明书提出来的，但也是我们平时的一个经验啊，经验都不绝对，只是说在普通情况下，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。我们说在室内，但是有些室内很亮，有些室内又很暗，这个就没办法跟你们说绝对值啊。所以如果是正常的一个情况下啊，我们的感光度，比如说天气非常晴朗的室外，我们一般设置到最低就足够了。如果是太阳，大太阳的，我们设置在100就足够了，啊，如果说我们是在非常多云的，就是阴天、多云的天空，或者是傍晚，还有就是室内啊，就是普通的室内，我们一般都是在400到800之间，就是正常的情况下啊，都是在这个值。那如果是非常非常黑的傍晚，就是或者黑暗，或者是非常非常暗的室内。那可能要调到1600，或是更高，啊，这些都是一个普通的建议值，它没有一个绝对的，啊，不够你就往上提，不够你就往上提，就这样。所以大家可以知道，ISO 呢，它是可以提亮光线的。当然，随着光线的提亮，ISO 的增加，噪点、照片的损失就会越来越明显。所以说，这个是 ISO 能够带给来我们的一个好处。跟弊端啊，大家要记住。好，这个我们就不让大家提问了啊，就是很简单的，不要自己乱想，就是这些。一般能不用就不用啊，能100就100，天气光线非常充足啊，你就用100就够了。如果真的是不够，就往上提，往上提，一直往上提，提到你够为止啊。所以说，我们刚才讲了三个概念，就是我们最常用的三个概念，只要你记住这三个概念。你就可以自由地操作你的手动挡。第一概念是什么？是快门。快门决定什么？快门决定的是画面，就是这个曝光时间段里面画面有没有发生变化，对吧？然后它影响光线。第二个呢，光圈，光圈影响的是主体物跟背景的模糊程度，对吧？那它也影响光线。那第三个呢，就主要是控制光线了，主要是影响光线了。那这三个点我们平时怎么样去运用？我们下来就要教大家两个。通用的方法啊，一个是在室内，一个在室外。最复杂就是在室内，只要你能够掌握室内啊，其他你都没有什么问题。最重要是理解思路啊，不要死记硬背，理解思路啊。凡是我们学习，我们拍照一定要理解思路，而不是要记一些死的概念。除了刚才我们说的那些概念之外啊，方法我们就要记，名词、概念这些我们就要死记啊。然后那些物理学原理就不要去想，不要去那个理解了，没什么必要啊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啊，第一个给大家设置的场景是室内。那我说一下室内啊，那我们三个数值怎么样去设置呢？先设置哪个，再设置哪个？那我们回归到刚才我们说的光圈，光圈这个部分，我们刚刚说了，我们的光圈对实物的清晰程度。模糊程度，其实你拍久了之后，你会有个概念，对吧？拍不同的一些类型的实物的时候，你自己就知道，哎，这个光圈值会比较合适。所以说，光圈值其实你是有
心里面有概念的，或者是有理想值的，所以你一开始调节它跟最后一个调节它其实没有什么影响，所以这个我们光圈值我们单独的拎出来，就是说它不会不用放到这个习惯里面去，你可以一开始就把它设置好了，反正是你想要的，它也不会怎么改，然后或者说你是知道它是怎么设置，你就最后设置它也可以啊，所以说我们把这个先拎出来，那我们的快门跟 ISO 怎么样去协调？这个是我们要来跟大家讲的一个概念，一个思路。那我们先进入到一个室内啊，就是白天的一个室内。那我们知道室内的光线一般都会比较暗，相对于室外来说会比较暗。所以说我们第一步可以先调节我们的 ISO。刚我们建议是多少？400到800对吧？那我们就建议我们就调一下400到800。那我们先调400好了，因为尽可能用低一点吧，如果高了对吧，可能会亮。你就假设它400可以，就差不多了，你就先试一下。那第一步就先设置 ISO 在400。那第二点呢？那我们下来就要设置光快门了，对吧？我们在室内，我们都是 ISO 是为了什么？为了得到更多的光线，因为室内不够暗，不够亮，对吧？所以说我们第二步设置快门的时候，其实我们的要求也是一样的。第一个要求，在室内能够得到更多的光线。第二点，得到更多光线的同时，画面不会发生模糊，就是我们拍摄的东西是清晰的。所以有什么要求？我们需要得到更多光线，我们的快门就要设置的尽量慢，尽量慢，越慢光线就越多。但是我们会有一个约束它的一个点，就是什么？安全快门值，就是安全值，快门的安全值是多少？如果你低于这个安全值之后，很容易发，就是很容易，当然你的光线充足了，对吧？不是1分钟、2分钟，那光线肯定充足到爆。但是这个时候，你如果是手持，就会发生抖动。但我们先以手持的条件来说，我们就要限制它不能够低于多少，不能够低于125分之1。当然，这个125分之1呢，是你个人的安全值。如果你觉得你的安全值是1/100，那你也可以。但是千万不要说你的安全值是40分之1啊，因为我每次上大家的新课堂的时候，收作业的时候，我经常看到30分之1、40分之1的手持拍摄，然后拍出来一团模糊啊，你自己要发现，你要知道什么原因。所以说，如果我们是手持的状态，我们当然希望快门越来越慢，越来越慢，然后曝光时间越长，得到更多的光线。但是我们如果是手持，我们就有个约束它的点，就是说不能够低于安全值，低于它之后，曝光时间变长了，你的手一抖动，对吧？画面就模糊了。所以有两个约束点，我们可以第二步我们就只能把快门值设置到最低，最低是多少？就是125分之1，就是我们个人的安全值。所以这是我们两步要设置的，第一，设置 ISO 到400，第二步设置最低安全的，设置最低的快门的安全值啊。所以说我们第一步设置400 ISO， 第二步设置120分之1，然后呢，我们光圈可以一开始就调好，我后面再调好啊，根据你们自己的需要。好了，这个时候我们要干嘛？要拍照。要试拍啊，凡事是不可能通过臆想就能够知道合不合适的，所以一定要拍一张看一看。拍完之后也会有两种情况啊，第一种光线不够，第二种光线就是过了，不可能刚刚合适的，很少是刚刚合适的，所以一般很多情况下刚合适就更正好了，就对吧？就不用调了。那正常出现的是两种情况，一种是不够，一种是太够了，这两种都要调节。那第一种光线不够，那我们怎么样调节？那我们光线不够就要调节什么？就要调节光线啊，就要调亮呀。我们想一想，什么可以改变光线？快门可以改变光线，光圈可以改变光线，ISO 可以改变光线。但是我们先从快